看我从戴夫那偷来的大嘴花放到门口，主要是防止小胖妞打扰我玩迷你，这下安全了。小帅可以来我家玩游戏了。可是我害怕小胖妞那个老巫婆。没事，你看我门口的大嘴花没？就是给她准备的。好，我就再相信你一次，帕哥。快进来吧，我去把门关上。来，这个电脑是专门给你准备的。真的吗？对我太好了。那是，谁叫我是你帕哥呢？赶紧过来玩吧，让我们在这玩个尽兴。好像找到什么了。那屋里面不就是王不怕跟猫小帅吗？结束了，我擦！关键时刻没子弹了，真是掉链子。不管了，直接上。小胖妞被大嘴花吃了，肯定会再来的。我们赶紧走。算了，不管你了，我先走了。从沙发下去，把石头挖开，等下它直接掉进陷阱。好了，赶紧走，从这里上去。前面是光头强的小木屋，我先去他家隔壁，那里有我的密室入口。这就是了，下去。这后面是毁灭菇，会给他炸的他妈妈都认不出来。前面的话，后面也是个密室。这下面是陷阱，里面密室也是陷阱。我从这边出去，把门关上。从这快速通道就可以出来了。我要去光头强的楼顶躲一下，这里肯定安全，就在这玩迷你吧。区大嘴花还想拦我，这也太小看我了。现在可以进去了，怎么就剩他了？猫小帅，王不怕跑哪了？我不知道。知道，那你就安心的去吧，电脑就给他没收了。这有个沙发，下去。可恶，我是不会放过他的，从这上去。前面是光头强的家，过去看看，那里好像是个复活点。果然是复活点，这可能是密室入口，下去。我可真聪明，哎，这荧光块感觉有问题。快跑！一个字，绝！给我等着吧，我一定会把它碎尸万段。这陷阱也太小儿科了，跳过去。看，那小子就在屋里，臭小子！恭喜你上当了。完了，跑不掉了。Later， 找到了，那小子肯定是从这逃跑的，还好刹住了，差点掉下去。可算找到了，臭小子赶紧滚下来。好，下来了，接好我的88炸弹。他嗝屁了，收起电脑赶紧走。这条轨道是陷阱，是专门给他准备的。我先从这烟囱这里顺着烟逃跑。这里是医院的房顶，等他过来，我就把他推下去。上去。这有条轨道，他肯定是开车跑了，赶快追。烟囱也可以走，他肯定从烟囱这逃跑了。走，哎，找到你了，臭小子，跑呀！拿来吧你！真的是给你牛掰坏了！你以为你小母牛开飞机啊？牛上天了！这个房顶也有陷阱，这是个假入口。我先去楼下，从这进去。等会小胖妞会掉到这里，我在这等她。前面写的什么 ？Come the way 是什么鬼？从这下去。小子逮到你了！别着急，给你个大宝贝。这下看你还逮不逮我了。